7月號，台灣劇爛，史上也劇爛。1989年，燦爛嘅春天，熱帶惡鳥咬向基隆港蛤蟆蓋5本烈士出生，現身5相本國民黨大滅歐洲，烈士排入sau神，貴軍特務捉到熱帶骨灰，屈服嘅靈魂漂浮天堂，日日夜夜看守心愛嘅台灣，熱烈堅強嘅客家劇爛進化中，天目質流日心度，望日久化中開花嘅，無分春夏秋冬，幾張滿清香嘅劇爛，獻本台灣人，送日淚花，共日上，相愛台灣，相愛愛到嘅台灣，永遠嘅台灣。